好了，来到第四天了，然后昨晚录完影，今天过来吃榴莲，然后龙姐吃榴莲，小五哥吓到闪到已经跳起来了，小五哥已经刚刚跟不会拼阿姨啊，谢谢四哥，然后四嫂，好，那我要准备要开动吃我的榴莲了。哇，托小五哥的福，对，小五哥的好兄弟四哥的招待，所以我们住到了 G Hotel。 哇，进来真的好大哦，它空间真的超大的，而且感觉就很新，好舒适哦。最重要的是看一下外面，这个地方特别重要。哇，泳池哎，不过下雨了，哇，好可惜哦，下雨了。接下来会在这个地方住两天，两个晚上。而且这一趟到马来西亚来，我发现他们的云层，就让我看起来非常的很有新鲜感。不知道为什么，一层一层的层次，感觉分得好好清楚哦。然后又就很像阶梯，或者像棉花糖，一层一层的上去，说不出那种感觉。好啦，现在我们车停在旁边哈，然后大家开始准备要吃榴莲，因为榴莲不能带到饭店，然后榴莲也不能在车上吃，怕那味道过重。那对司机也不好意思，后面毕竟我们这一团离开以后还有其他客人，所以呢，现在就是要停在路边买椰子水，然后吃榴莲，把榴莲拿下来了。看到我们的榴莲在这个地方，来快一下，来，来切椰子，先拿。来，看一下切椰子啊，来。哦，哎呦，哎呦，来，先喝。我换到这边来拍了，不会拍不到了吧？哎呦，来，好，我换我。啊，好重哦！海底椰。海底椰，椰子的椰。海底椰，对对对。我刚刚以为它是椰子的海底，所以是海底的椰子，对不对？是海底椰。所以是生长在海底吗？不知道。生长在海底。泡这个是制造那个咳嗽药水。咳嗽药水哦。嗯。泡进海底的椰子，但不是在海底里面哦，这倒霉。好碍眼哦。好，现在来到乔生博物院，那等一下要进去这个博物馆里面去看，包括英国的查理王子哈，也曾经到这个地方来，现在应该是查理国王了啦，已经就职了，成为英国的国王。好，我们就往里面去，乔生博物馆。听说早期郑和下西洋的时候，留了一些人在这个地方，然后公主呢就下嫁到这个地方来。那也因为公主的随从有几千个人，原子在这个地方造就了第一批的移民。那他们叫把男生叫做爸爸，那女生妈妈就叫娘惹。那娘惹的由来大概是这个样子。所以我们现在看到的就是早期的他们的一些文物。的华人来到这个地方，现在所看到的就是他们的一些生活习惯以及摆设。整栋绿色建筑都是乔生博物馆的一部分。因为三点半他才有开始有中文的导览，所以待会呢，等到三点半我再进去一趟，有他们的中文导览解说，听他们的详细的注解。这是以前抽鸦片的床，然后龙姐要示范抽鸦片。然后这个地方就是烟枪，就是鸦片的烟枪，抽鸦片的器具。Couldn't sleep late at night, looking for Santa with lights. Those are the memories I still remember. Then I. 今天的导览讲解，他说这个地方比较有价值，所以我们就直接走到另外一栋过来。他们还有没有买开到过？
这趟冰岛回来，让我觉得世界各地的天空都非常的不一样，尤其马来西亚的天空，就像是被笔啊一层一层的涂上去，整个好立体的感觉哦，跟冰岛又完全不一样，爱上了看云的感觉。现在前面看到的这一排房子啊，这个地方据他们当地说，这都是古迹，都有上百年的历史。所以这些房子都不能拆，然后顶多就只能稍微维修一下。太神奇了！要离开的前一天，刚好有这个机缘到东武宫，然后来参拜。这原本真的太神奇了，来了100多个人都没有人到东武宫拜拜拜拜，那只有最后志峰、龙姐，然后小五哥、江太太，然后峰哥，我们到东武宫来参拜。谢谢东武宫，谢谢众神，让我们一路顺利能够完成这次的使命行程，谢谢。最后一晚的晚宴在美宝阁。要去吃你今天推荐的美食，然后吃完之后呢，就准备要上飞机了。这算是算老城区，房子都有大概百年以上的建筑，所以都不能随便乱动。那边装修一下，简单装修，然后外面房子都很漂亮漂亮。今天吃完午饭之后就要回台湾了，那在拿都跟拿丁的招待之下，我们又来到了米其林推荐的餐厅，所以现在开始我们是完全不会点餐，就要拜托拿都跟拿丁了。好，点了一杯豆蔻饮料，豆蔻。拿都拿丁，听说拿丁非常会吃。不是很会吃，是很会吃美食。所以拿丁刚刚点了一个豆蔻，我就跟着点了。所以拿丁很会吃，拿丁点了这个，我们就准备来享用今天的米其林推荐的美食。谢谢拿丁，谢谢拿都。完了，杯盘狼藉，每一道都很好吃，所以每一道都忘了拍。一直到吃到快吃完的时候才想到，没有拍啊。很好吃，真的都很好吃。尤其这个应该叫烧肉，是不是？好脆哦，而且一点猪的那个味道都没有，完全就是美食。糟糕，杯盘狼藉啊！我的妈呀，这个面也太好吃了吧！必点必点，这个推荐。今天特别情商的这个第四代的小老板跟他说，我要进去跳一下，压一下这个面条，面条制作成本要压大概30分钟，然后再慢慢的把它干了以后，再放到机器里面沥出那火上来冰，
来宾帮我压吗？不要吧，很累的。下不去啊！开始压轴了。好，谢谢。这是我介绍一下我们老板喽。这是我们那个第四代的老板。啊，老板介绍一下我们的店。我们店名叫杜杜广式福生面。对，这个特别介绍一下，真的好吃，我吃到爆。现在为大家示范正确的方式啊，我们刚那个都错误的。难怪一开始压得我屁股好痛啊。阿杜讲，今天也食了较不好食的，拢是我去摇了的。还是小虎哥好食，小虎哥无应该好食，不使讲歹食对不对？无好食了，我承担了好啊，是不是？来，这不是鼠来宝啊，这是早期的他们的面条，算不算拍打？有炸地罗比面哦，人唔知影嘛？是是是，啊，这声发了，人阿姐面多多面啊。哦，这是嘟嘟面，嘟嘟面来了，谢谢老板。在这个旧城镇呢，一个古迹的城镇里面，隐藏了许多非常好吃的美食。大家到槟城来，记得来这个地方逛逛，尤其是阿嬷下面给你吃，罗密欧利加，阿嬷下面的不能吃，阿嬷是煮面给你吃。谢谢老板的招待，第四代年轻老板，拜拜。坐的是宝可梦图腾的黄飞机要回去了。Losing time, I'm fading fast. I just wanna make it last. Try to let go of the past. I close my eyes, embrace the blast. Sleepless nights and headache stack. Restlessness to hell and back. What's my purpose? What do I grab? A slippery surface, a heart attack. And sometimes you just gotta believe there's something that'll give you relief. There's something that'll have what you need.What you need. We're broken, it's tragic. We're not all elastic, but maybe there's magic. Believe you could have it.